汤，妈妈给我们留点呀，太馋狗了。你还不能吃这些，你不吃就大一点。你看大黄长胖了，刚来的时候19斤多一点，现在已经长到23斤多了，长了4斤多。大黄，谢谢你们从重磅下救了我们一家七口。小奶蛙好多集，对不起。罐头一次只能吃一半，因为罐头太大了，整个的。然后给我们分一下。他一次吃多，他就会吐。在外流浪，肠胃不好。杨洋，我是小状元的亲妈。旁边是我老公洛洛。我老公的蓝眼睛最帅，不接受反驳。红红，凭啥就你俩秀恩爱？洛洛，娇妻美妾我都有，你羡慕了。红红，洋洋，我们仨感情好着呢。撒撒狗粮，馋馋单身狗。